今天呢来修个电双剪啊，这个电剪，然后这里没弹力了，弹不出来了。然后这边拆开呢，什么都看不到啊，还有这么多螺丝要全部卸下来。好了，我们已经卸掉全部螺丝了啊，我打开，我看一下这个到底是怎么回事。看到里面这里有个弹簧，这弹簧估计是没有用了。这里还有一个螺丝，我们把它卸下来。好了，拆出来了，这个弹簧已经断成2节了，一节镶在里面了，所以不行了。我们找一下能不能找到这样同型号的弹簧，换一个。那我们看一下电剪子啊，这个是一个电机，然后把转动联动这个剪子。然后这些板子呢都是灌胶的啊，灌胶的它是防水的，你看里面还真的有水，如果不防水的话肯定会烂掉的。开关啊，这个开关也没有实际的开关，它是一个磁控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个一个小磁铁，它是一个磁控的开关，不是我想象的里面有一个触点的开关。就这么个小弹簧啊，套在里面的，断成2节，相套在一起，看有没有同样的弹簧，找一找。找出百宝箱。这个弹簧怎么样？这个好像小了一点，这个大小的感觉可以，弹力感觉有点缺。再找一找，这个我们太大了，那就这个吧，试一下。小是小了一点啊，没有问题啊，弹力还可以。那我们把它装起来吧。好了，修好了啊，没有问题了。